人类的续集《异形2》。故事开始，一艘太空梭正缓缓地行驶在宇宙中，船上只有女主一人。看过《异形1》的朋友应该知道，女主的母船曾遭到异形袭击，最终只有她一人活了下来。但就在这时，有人却突然闯了进来，原来他们是来救援的。等女主再次醒来时，已经躺在了太空医院中。一名叫巴克的男子则主动找上门来，并说他已经在休眠舱中待了57年。女主脑袋一懵，瞬间晕了过去。到了隔天，巴克又带来了噩耗，原来女主的女儿也已经去世了，享年66岁，这让女主非常的伤心。在听证会上，法官拒绝相信那颗 LV426 星球存在异形，并认为女主是故意炸毁了飞船，所以直接吊销了她的飞行执照。女主则愤怒地质问起了法官，何不自己去那颗星球看看？然而法官却说根本不用，原来人类已经在 L 星球进行了殖民，这让女主大吃一惊。话说着，镜头就来到了 L 星殖民地。一家4口在外出寻宝时，意外发现了那艘外星飞船，夫妻2人立刻潜了进去。然而没过多久，妻子就慌张地跑了出来，女儿往地上一看，才知道原来父亲被寄生了。一段时间后，巴克带着一名叫高曼的上尉再次找到了女主，原来他们与 L 星基地失去了联系。巴克则想让他重返 L 星球调查一下，然而女主却直接拒绝了。到了晚上，女主做起了噩梦，醒来后她立刻给巴克打了电话，并说自己愿意去 L 星，但前提是此行的目的必须是消灭异形，而不是将他们带回来做研究。巴克同意了。很快，一艘星际战舰就赶往了 L 星。等快要到达时，众人纷纷醒了过来。除女主外，这里大部分都是一些四肢发达的雇佣兵。巴克以及高曼也随队赶了过来。而在吃饭时，女主还惊讶地发现队伍里有一名生化人。由于异形1中不友好的遭遇，所以女主差点就跟他掀桌子干了起来。在临出发时，女主就跟队员们讲起了异形，然而却遭到了大兵的嘲笑。他们则认为这只是一次除虫行动。随后众人就乘坐飞行器出发了。过程中，高曼上尉被吓出了一身冷汗，原来他是一个只会纸上谈兵的新兵蛋子。而雇佣兵则开始炫耀他们的武器，丝毫不把任务放在心上。女主也懒得搭理他们了。在降落到基地后，雇佣兵一窝蜂地冲了进去，结果却扑了个空。不过从破败的景象就可以看出来，这里应该是经历了一场大战。而在实验室中则泡着很多抱脸虫，其中2只还活着。很显然，在灾难发生前，他们对抱脸虫研究了一番。此时，一个信号突然跑了过来，众人纷纷举起了枪。然而走近一看，才知道这只是一个惊慌失措的小女孩，名字叫做纽特。女主赶紧抱住了她，散发出的母性光辉很快便赢得了纽特的信任。而另一边，雇佣兵也很快发现了人质的下落。事不宜迟，众人立刻赶了过去。这里到处是奇怪的洞穴，过程中女主则惊讶地发现洞穴的位置正好处在一座核子反应炉的下方，而士兵的武器又都是电波枪，所以很可能引发爆炸。高曼一脸的懵逼，只好下令士兵改用喷火枪，而雇佣兵则来到了核心地带，两边挂满了密密麻麻的尸体，场面是极其的惊悚啊！而其中一人还活着，众人刚要展开救援，一只异形就从他肚子里爬了出来，慌张的大家只好放起了火。然而这一烧却引来了异形部队，瞬间将雇佣兵打得溃不成军。而经验不足的高曼竟然不知道如何指挥，女主简直要被气炸了，她只好自己将装甲车开了进去，救出了侥幸逃脱的3人。完事后，女主建议用核弹摧毁这个地方，但巴特却表示反对，因为他认为这是很有价值的生物。很显然，巴特的眼里只有钱。随后，众人呼叫了救援，但飞行器刚起飞就坠毁了。原来有异形混入了其中，众人没有办法，只好又退回了基地。为了防止异形偷袭，大家就在每个通道口都放置了感应式机枪。然而不出所料，异形很快便攻了过来，机枪起到了关键作用，阻止了他们的第一波攻击。就在此时，生化人却说出了一个坏消息，原来飞行器的坠毁让基地遭到了毁灭性的破坏，4个小时内就会发生爆炸，这下完蛋了。为了逃出去，生化人则自愿出去寻找救援飞行器。看来这家伙人还不错。事不宜迟，众人立刻切开了管道，让生化人爬了出去。趁着这个机会，女主睡了一觉，但醒来后却发现盛放抱脸虫的瓶子被人故意打翻了。女主感觉大事不妙，抱脸虫果然袭击了过来。女主赶紧用床挤住了它，然而在离开时，门却打不开了。女主想从监控中呼叫救援，巴克虽然看见了，但他却故意关了监控。很显然，一切都是他搞的鬼。幸亏女主比较机智，她用打火机触发了火警，其他人这才听到了动静。而与此同时，2只抱脸虫也向2人发动了袭击。
就在要得逞之时，士兵们终于冲了进来，在费尽吃奶的力气后，才从女主身上拽下了抱脸虫，杀死了她。完事后，女主直接拆穿了巴克，并说她想要让抱脸虫寄生到自己身上，带回地球挣大钱，这让众人都很愤怒。而就在此时，异形大部队也攻了过来，众人赶紧锁住了门，但狡猾的异形却从顶上攻入，双方展开了交火。过程中，巴克却悄悄溜了出去，他还故意关上了门，众人只能一边交火一边切割门。然而巴克也没跑远，一只异形则从他的背后出现，结束了这家伙的生命。由于众人无路可逃，只能钻进了通风管道中。高曼与一名女兵留下来殿后，但二人却不幸被包围了，只好引爆炸弹与异形同归于尽。而女主在逃跑时，纽特还不幸坠入了通风管中，女主二人赶紧追了过去。在雇佣兵希克斯切割管道时，一只异形却突然出现，将纽特拖入了水中，让女主非常的伤心。希克斯只好拉开了他，二人逃到了电梯中，一只异形也跟了过来。交火中，血液还溅到了希克斯的脸上，幸亏生化人开着飞船及时赶到，女主赶紧将希克斯拖回了飞船。为了救出纽特，女主再次收拾装备，孤身一人返回了基地。她很快便循着信号找到了纽特，一只抱脸虫在旁边跃跃欲试，女主则直接干掉了他。而两人在逃跑时还误打误撞闯入了异形的巢穴，一只巨大的异形女王则出现在了面前。幸亏女主比较机智，她往旁边喷起了火，异形女王怕伤到自己的蛋，只好让手下退了回去。然而女主却一点都不留情，走的时候直接烧死了所有蛋。完事后就乘坐电梯回到了地面，女王也愤怒地追了上来，幸亏生化人及时赶到，女主与纽特赶紧爬上了飞行器。而众人刚离开，整个基地就发生了爆炸，四人有惊无险地返回了母船。女主为之前的误解向生化人道歉，但说话过程中，女王却从背后出现，直接将生化人撕成了两半。女主赶紧让纽特躲了起来，自己则穿着钢铁战衣与女王展开了大战。本想把她扔到太空通道中，结果自己也跟着掉了下去。女主赶紧顺着梯子往上爬，但女王却不肯罢休，又拽住了她的腿。女主立即打开了门，将女王吸到了太空中，而强大的吸力也差点让纽特掉了下去，幸亏只剩半截身子的生化人拉住了她。女主则赶紧关上了门，最终四人都安全地活了下来，并躺进了休眠舱中。故事呢到这里也结束了。本片上映于1986年，且不谈剧情，特效是完全碾压《异形1》的。要知道，距离第一部上映才仅仅过去了7年，卡梅隆导演确实厉害。大家有兴趣可以了解下全球电影票房的排名，前2名应该都是他的。